我操！完了！我操，全完了！庇护所给刮塌了，里面东西全刮翻了，吓死我了，差点给我砸里面。哎呀，我这身上全都淋湿了，全湿透了。我不知道哪来的这一股狂风啊！我真搞不懂了。终于把队长给弄回来了，把队长给吓坏了，全身都淋湿了。他跑老远了，他跑得老快了，我的乖乖，太狠了！这回是真的芭比 Q 了，全都刮歪刮倒了。但是那个冰箱我看还没倒，不知道被雨淋了还能不能用。好像不怎么下了。哦，真不下了，风也停了，看，也就下了有个半个小时就成这样了。你想这个雨下的有多大吧，兄弟们？啊！我操了，这回彻底废了啊！还在闪电打雷啊！已经成一片垃圾了。不过还好咱那个冰箱还没倒，冰箱还没倒，看这些东西，床也刮翻了，我操！不知道咱那个庇护所还能不能搭起来？我看这些管好像没断啊。还在电闪雷鸣，估计一会儿还得下，但是只要不刮翻就好。其实现在还在下，只是下的没那么大了。事已至此，先回家吧。在这待着也于事无补，这都刮成这个样了，也不能住了。而且这雷还在打，还是电闪雷鸣。我看天预报好像一会儿还会下，这回是彻底废了。唉，这辛辛苦苦弄了好几个月弄起来了，这一阵风给刮没了。不过还好，队长把我找回来了。刚才那个庇护所一刮翻，他跑得老快了，嗖就跑没了。找了半天才给他找回来，太难了。